哇，这个很重哎，你小心点啊！重不重？重哦。你玩水泥不喊我，我帮你啊！不用我帮忙的。今天要准备把这个机器拆下来，明天去那镇上去修机器啊。这个柴油机又出现问题了，上次我自己修好的，还是拿去好好去搞个大修吧。而且那个挂档的也有问题。我以前就说你这个机子不怎么行，要好好修。你要自己说能搞得定，那还是开了啦。我帮你把水抬过来啊。那明天又清早去的。对呀、不然呢，今天怕要硬闯呢，是吧？扭不扭得开？要帮忙不？对呀、哎呀，哎，你还坐着来干嘛？拿棒子过来啊！好玩吧？肯定好玩啦！在这吹这个西北风，怎么会不好玩呢？哇塞，要一个这么大的棒子！你做事做的想睡觉啊？没有啊。这个棒子很脏哎，我也学你戴着手套，就算手摸了也不会脏。修个机子要跑那么远，又要做2个半小时了。你要棒子干嘛？你不是一个人扛的？我一个人搞得起啊？哦，我抬不起的嘞。试试看啊。要用肩膀不啦？用手就可以抬。用手不行。一定要用肩膀。来，起！哇塞，用肩膀的好重啊！啊！哇，这个很重哎，你小心点啊！重不重？重哦，我的肩膀都痛。我要上台阶啦！好，上啊！你上来了没有？往那边走。还要走啊？走过去一点，再走过去一点。哇塞，这个机子怎么这么重？把这里面的水倒掉。那你开始抬的时候怎么不把水倒掉再来抬？好水的吗？不是很多吧？这也有10几斤了吧？没有。还要不要再倒一点？不用吧。会不会感觉好像它会倒耶？油线也拆了算了。不要带去啊。反正你要修的话，你就要把油线也换掉，全部换新的。哦。油线换成新的，再把这个烟筒也搞好。要去修了就给它修好啊，全部。那为什么你这也修那也修？干脆买个新的算了。一个新的多少钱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1000多2000块钱。那万一修一下要700、800块钱怎么办？不可能。好像这里放起来不安全嘞，还是抬过去算了吧。抬哪里去？那里啊，这里放起来不安全了，它会倒啊。这个台阶太小了。你不是放这里吗？我是想放到这里啊，可是现在放不稳的。抬好啊，就这样抬过去啊。
搞到那里去大修一下。还有这个排气筒，这个螺丝原来我断在里面了，看看能不能有办法弄出来。整个去全部修一下，这油箱也不行了，全部去搞一下，该换的都换掉。因为今年的话肯定是要用这个大船用的比较多，挂档的也搞上来了，这个也去修一下。因为之前的话有老是那种好像打死这个，也去弄一下，把这个东西也要换掉，这个被翘了。这个明天还要把手套也带着去啊，脏嘞。还有啊，你明天也要穿这个衣服去的哦。我穿这个衣服去啊？嗯，我不可能穿着这个衣服去上街吧？那有什么关系的？哇塞，我怕丢你的脸呢。那我也是穿这个衣服去的啦。你那个真比我这个好啊。反正是脏，要抬的又要搬的，那只能穿这个衣服去的。你看，那我不穿这个去。你看这上面脏死了。我不穿这个去哦。我穿这个去，要不然把那衣服搞坏了怎么办？又要我给你买新的，你想都不要想。明天带一件工作服是吧？穿着，就这样。我才不穿这个衣服去了，丢死人了。回去，明天就等客船，早上7点半左右的客船，去那个一个镇上去修这个。好像来了，赶紧换鞋子。这么早吗？今天？难道不是的吗？不知道啊。等一下，哎，等一下，这里啊！哇，他这么快的，这里啊！哎呀，差点就他看到了，喊到了。我的嗓子牛逼吧？你还有东西吧？有，我去拿。哎呀，这谁了？写啊，都写啊。哎呀，哎呀。好。打这个嘛，死了抬了下去。打这是嘛？给你的啊。妈的，不，还有个东西啊。哎呀，上来吧。听有个听呀，他是应该吃人吧？机子我不晓得啊，有是。你反正帮我看看嘛。我不晓得他了不了许翔那些。许翔他也是有个链子的是吧？哦，哥我。我这个能管子啷个了？其实问个路。不晓得，看搞了哪里接的吧？哪里晓得？你莫个的店面发个还是中春边了？哪里啊？还是中春边，这些人都弄过远。哦。是店面发个这个啦。好。你来这里就是来吃的哇？不吃的吗？吃个早餐啊！今天差点船都没赶到。你就起再晚一点嘛。饭都没吃，饿死了。二弟子可能要几百块啊。也没办法，你说你买个新的要2000多。就是啊，2个月起2000多。几百块能修好就不错了。工钱就要250，还有配件，可能等一下要400块钱。工钱250了。那么贵啊？啊。柴油机150，那个挂档的100。出来一看就是几百块，大洋没了。100那大洋没啦。一般来这个镇都是
一来这里就是办事的，嗯，所以我不想来，又远。今天不过还算快，要是今天没赶得上，又要等几天了。哇，这么大一碗啊！嗯，好，谢谢。我去加点小菜，你要不要？那有碟子啊？对呀、我用碟子搞点菜来啊。你也有了豆干？对呀、吃个早餐。你要萝卜干吗？要一点点。酸菜呢？不要。那个香菜啊？对啊，来给你，你喜欢吃香菜的啊？这个是免费的哦。萝卜干好吃的，那没啥事了啦。也要等到2点多钟开船，到家就是下午了。每次来这里都是这样，这样显得我好能吃哦。你本来就能吃啊。没你想象的那么能吃，好吧？你这个包背东西。我就是拿来背东西的呀。我把这个包包拿出来，你那个充电宝呢？充电宝、充电线，这个呢？背着，放进来吧。这里的甘蔗很便宜耶，一条才10块钱，南京的呢？好贵哦，它要10几块钱。上次我买一条的14块钱，好贵哟、这里才10块钱。这个肉呢？肉拿着吧。来背着，肉不会坏吗？不会。来，这个天气下雪的天，现在的天气就跟冰箱一样的，怎么可能会坏呢？可以了吧？全部通通我一个人背着。可以了，这个包包也放进来。可以了。好了，它不会掉了，来吧，给我背着。哎呦，在这里睡觉吗你啊？你爽歪歪的躺在这里睡觉的呢？早上起那么早。你不冷吗？不冷啊。要不要我搞点火来给你啊？还差多久开船啊？还差半个多小时，又是一天。反正到家差不多5点钟。你睡就睡呗。你不打算回家了吗？你要到了呀。哇塞，这个风啊！哎呀，这是下雨还是下雪啊？哇塞，好冷！终于到了。哎呀，有体力续的啊。今天机器也没修好，到时候修好带客船带过来。那个机器要几百块。今天办了一点点事，玩了一整天啊。我们这里一出去就是一整天。